活嘞，曼联都长的是痘痘，我给你开点金银花来清热解毒。才开的那种花瓣儿拿回去泡茶，这种黄色的熬个金银花露。长在悬崖峭壁上的才是精华，这个好。啊，我们前去回击了。好，我们把金银花倒出来，给它摊开。先把那个花给它分出来，绢花都来泡茶，黄花等会儿都来熬金银花露。闻到好香啊！边煮茶边熬金银花露，我们给它来一瓢山泉水。加一碗老冰糖，熬一下，把盖子给它盖起，等它慢慢的熬起，再来泡点金银花茶，先给它来几口冰糖，放点枸杞，放点金银花，再来开水。哎，我给你倒一杯来冷静。你上那个金银花茶，清热解毒的，好不好喝？嗯，甜。嗯，这个闻到都有股淡淡的花香味了。哎，老婆，你又换了哇？再给你买一条。要得，好吃，香喷喷的，甜蜜蜜的。有花的味道。来看一下，我们熬了六个小时的金银花露，花的那个渣子给它打出来，那打干净。好，我们把它舀来罐罐里面装起。我们把它放起，等它放凉之后再密封保存。